哎，不好意思。没事，没事。哎妈呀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没事。不好意思。没事，来吧。哎呀，这么多木的，难死我了！你看，没路。看着我，怎么问都给微信啊！我呆呆地看着窗外，街上的人真笑得那么可爱，控制不住回忆在此刻冲击我的脑海，猜不透你的想法有多奇怪，真难怪结局你会。美女，可以加个喂，是吗？不好意思，我没有带手机。不要，明天我再来看。小令，你们喊你回去吃饭啦？啊，走吧。好。哥，快来，我扣胳膊，快点！什么扣胳膊？哪儿呢？这呢，我喊1、2、3，你抓住他！啊，行。1、2、3！哎呦我操！我操你大爷！啊，小钱啊，还要去跟你完事了。哎呦，操你妈的，吓死人，你知道吗？吓死人！那你知道吓死人吗？吓，对了。你摸的那么牛逼，我也会呀。
你抽个鸡巴，你抽我！下次我下一个这样就是要下来哟。往里推。别让你啊！爱上你的寂寞也值得跟着一个我在你比我还要懂得什么是快乐，那是还买两水喝了，你看这后面怎么搞的呀？太上老君，急急如律令。你咋不说你是玉皇大帝的呢？我喊你，你敢答应吗？你喊我什么我也敢答应啊！傻逼，大傻逼！老铁们，青年杀来了！连环弹。傻逼吧你？恶不恶心？啊，你个傻，你个傻！Zile eu alerg chiar mile pe Maidan pentru tine să-ți dau un dar cel mai de preț, dar fără niciun ban ganja, iarba sunt inutile tine, numai tu știi gheață-mi de aripi.干嘛呢？都来看，偷菜了，偷菜了！妈的个妈！不打！好嘞，头抬高一点儿行，不对，再往上，哎，这差不多，行，你过来，过来。昨晚没有告诉你的，看一下。
没有什么用，觉得幸福只